你好，勇哥。你好，遇到什么问题呢？我是一个做日式烧鸟的店的，这是嗯我的店。然后嗯，我的店现在是110平，然后楼上有3个包厢，楼下就是这样的板前这样子。然哦，后现在是经营的第5个月，前3个月的话，我每个月的营业额只有5万，然后从第4个月开始，我的营业额是7万，然后这个月的话，目前就是无锡这边已经最近台风嘛，所以有影响营业额，但是我们也做了4万了，就就是有是每个月长进，是不是？对营业额在对对对提升是啊，开了4个月了，是不是？第5个月现在是第5个月2400的啊营业额嘛，大概差不多毛利率有多少？55%左右，你做的是烧鸟，是不是？对，客单价多少钱客单价人均在120到150之间， ？OK，房租多少钱一个月？房租1个月是5500，哦，那房租不贵，多大面积啊？面积110，楼上的包间使用频率大吗？基本上每天都坐满，每天都坐满是吧？你是在无锡对110平，对，几个人在店上？目前不加我的话是7个，人工多少钱？每个月3万7左右。烧鸟师傅有几个啊？烧鸟师傅的话1个，然后后面有2个，一个做刺身，一个是做炒菜类的。OK，水电气多少钱？水电气差不多3000吧，加起来。就目前还是亏的，对，要做到3000才能保本。对，盈亏点差不多在3000左右。我看一下菜单呢，开了5个月是吧？以前开过店吗？开过，我一直在做餐饮的。一直做的烧鸟吗？一直做的日料类的。菜单哦，的话，我们是扫码点餐，不太方便展示给您看。没事儿，你别动哈，嗯，别动，来近一点，对着2号桌，来，好，OK，好，移开，好，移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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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价格合理啊。因为在开店之前，我已经把我们整个商圈的烧鸟店以及日料店的单价都去看了一遍，然后我是根据他们的菜单来定价的。我的店的话，应该是在这个商圈里面是最便宜的，包括酒水的话，应该是比他们便宜到了15%左右。有上套餐吗？套餐的话，我们目前上了一个2人套餐、1人套，每个套餐都上了3个套餐。上了3个套餐是吧对，1人餐、2人餐、3到4人餐这样子。 ？OK，双人餐多少钱双人餐是148。？148是吗对，？OK，你走到店门口去，我看一下。好，嗯，这个是我的店。这个好，来360度原地转一圈，我看什么商圈，快，慢点，竞争低一点。什么商圈啊？它是这个是无锡最早的那个日韩风情街，哦，因为我们是在一个那个开发区里面，因为这边的企业比较那这个风情街现在还有人吗？已经少了很多了。我最早在这边开店的时候，我这家店也是这家店，最早的话房租是1年13万，现在1年只要6万多了，就降了一半，因为客流基本上没有了。就整个这条街现在目前来讲没有什么流量了，是吗？对，然后现在我在开店的话，基本上流量是第一是我拍短视频来的，然后还有就是我的老顾客，哦，短视频再加上点赞量挺高的。对的，我的另外一个账号以及我的小视频拍的都还可以，流量还不错。OK，嗯我看一下官方号哈，嗯，美团点评去做没有？点评没做哎，我做了小红书，开店到现在我就做了1次小红书。嗯，嗯，小红书的效果怎么样？一般，还没有我自己的个人流量好。
什么擦不擦边？哪儿有什么擦边？就正常穿搭，有什么擦边的？就是我承认确实有一点的，因为我是正希望这个常穿搭没有什么的，好不好？那个是希望就是引流到我的那个官方号上面。嗯然后，OK，那你现在整个这条街有客流吗？就是目前这样是没有客流的。你可以看一下，就是现在基本上没有人的，而且晚上有没有人呢？就是晚上还行，白天基本上没有，所以我现在只是晚上营业，白天没有营业。晚上营业，白天没有营业。对，那晚上大家是到这儿来干什么呢？你周围这些店还有在开吗？基本上已经关掉一半了。我看一下旁边有些什么店，我看一下。你看这边是空的，对吧？这边也是空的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小酒吧，然后这边是餐厅，这边也是餐厅。反正这条街已经差不多关掉一半了。那从这儿走出去有多远呢？从这里走出去，走到那个前面的道路的话，就是那个主干道那边的话，差不多有100米吧。明白。就是、停车停哪儿呢？停车，我们这边就是停车场，这个就是停车场。就从这儿上来，是不是？就是我们这边有3层停车场，然后这个就是第1层，然后这里爬上去就是第2层，然后再上去就是第3层。停车场是在楼上。对。一共有3层这样子。然后我现在面临的问题，我最近有在思考我的就是怎么去优化它。就是我先表达一下我自己想法，就是因为店里面呢，我的包厢太少了，只有3个，然后呢，就是人效的话又太高，那位置又不多，所以营业额很难做上去。然后我旁边刚好有个空铺子，然后老板也是一直这个房东也是一直在找我谈，说给我房租便宜点，然后他给我5万1年，然后跟我现在的房子是户型以及面积是一样的，就是我在考虑要不要把它拿下来，然后打通。那我的厨师的话就可以不变，服务员的话再增加1个就够了。你核心的是这个问题吗？根本不是啊！你门口可以外摆吗？不可以。OK， 走店里面我看一下。好。没有人，没有客流，全是你做流量来的。对，所以就是基本上来的这个广场的客人都就是有做直播吗？不做。咋的？门还抵着不让人进啊？我们这边的营业没有卡座吗？就是这个就是1楼就纯板前，就这样子的。OK， 那边也没有。对，然后上去只是包厢这样子。上去我看一下。好，稍等我把这个关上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2楼一共有3个包厢。然后这个是一个我们有2个小包厢，这是一个4人桌。然后如果我们忙的话，就是会坐6个人，然后两边可以坐1个。然后这个包厢就是跟刚刚那个包厢一样的。然后这个就会大一点。还是装得很有意思的。装修上确实花了一些小心思，比较干净，就是清爽一些这样子。OK， 明白。走下去吧。那现在到你这儿来，对卡座的需求大不大？一般来的话都是想要做包厢，因为吃料的话，大部分人想要一些私密性的人比较多一些。旁边有多大面积啊？旁边的店铺吗？跟我们一样110。OK， 明白，也是2层。对。那他要租给你5万块钱。对。好，明白。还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？暂时没有了。然后我去考察了一下我们就是整个商圈里面的其他跟我们的同行，就是他们做的最好的话，你说比较多。然后他们做的套餐就以及代金券做的价格比较低，然后是68。现在他们之前是我刷到过他们是68，现在做58。我打听了一下，他们的营业额大概每天在6000左右。6000是吗？对。OK。对。明白。你觉得你的特色卖点是啥？第一个我们的性价比比较高，价格是比较合理的。然后第2的我们酒水比别人便宜。第3就是我们的服务不错。OK。酒水怎么卖的？酒水的话，基本上是超市的，比超市。酒水的销量怎么样？可以。来我们店里的话，店里基本上都会喝酒。酒水一天，比如说你2400块钱，酒水能占多少？40%。40%是酒水啊？对。那你其他的那些什么三文鱼啥的这些东西卖的怎么样？
可以啊，我们的就是我们其实上正常是120左右，但是大部分的客户人均都在200-300，因为他们吃的比较多，然后 OK，很会吃的客户比较我给你多。讲几个点哈。啊，您说。这个店就两条路。首先，嗯。我们值得肯定的是你自己本身来讲，你确实具备做流量的能力，你是好，有感谢。能力把你的店给推得出去的啊。这个从你跟我沟通，包括我看了你的视频，我觉得是 OK 没有问题，好吧？但是第二个呢，嗯你这个地方位置确实没有人，但是呢，你要知道，就是烧鸟这种东西，很多人他还是定向消费，懂吗？他不是说今天嗯我走马路边上，我遇到一家烧鸟，我进去就干，不是，他肯定就是说，哎，他刷到的，他看到的，他知道的，他收藏的，他想起了约上朋友，他肯定就要来，懂我意思吗？嗯所以我给你几个建议哈。第一个，啊，您说。旁边的不要拿，嗯你继续去做流量，好吧？我们可以重新给你调整一下套餐，调整了以后，让大家看起来显得更加的优惠实惠。OK，那这个样子，我觉得你可能在这儿能卖个4000块钱、5000块钱，因为就你现在这种情况，其实你完全可以做到4-5千，你是能挣到钱的。第二，如果您说。说你是要把旁边的店一起拿过来，那我就这么给你讲一个点，你有个很严重的点就是什么？你现在的模型是很难以支撑的，很难以支撑嗯的，好吧？但嗯是我这么跟你说哈，我之前我连过一个烧鸟的，因为烧鸟本身它的客单价不便宜，单价不低，对吧？嗯我之前嗯连线过一个，就是他是做的烧鸟的半自助，就是嗯你可以在模型上去做一些创新，嗯明白我是吗？所以我觉得嗯这个样子的话，你比如说你可以做拿个烧鸟也好，因为我还没有看到你的具体的，我没有细看你的菜单和你的成本结嗯构，你是可以拿一些东西去做文章的，把这些东西做文章了以后，你会吸引来更多的人，人家才会觉得哇，这个店实惠便宜，味道还过得去，那人家是不是到你这儿来？你懂我什么？因为如果今天你只是单纯的烧鸟，就你这个店的环境和你的这个产品，其实在你整个你无锡是有很多的，是，我也在想怎么去优化，让它有个是不是？特色，因为那我店里没有你至少特色。你要么是有特色，要么是产品做得好，要么就是你在模式上、模型上。那如果你是想通过就是更多的人来吃呢，对吧？这个营业额给拎起来，那我觉得很简单的道理就是模型上要去改变，确实，就懂我意思吗？是我明白你的意思，就是所以就是因为我一直在做这种传统的事情一样，然后现在的行情又在你变，我不现在差什知道怎么去么东西？突破。你现您说。在差，你现在差一个好的模型，你有好的模型和好的套餐，就你做流量的能力，你是能把它推得出去的，能理解我意思是。吗？明白。就你做流量的能力，你是能给它推得出去的，我觉得这个是没有嗯嗯问题的。所以，你可以把你的各个就是现有的这个菜单，到时候你可以整理一个，然嗯后第一是成本是多少，好吧？然后就是嗯你把你每个月的这个东西再做一个统计，酒水，比如说酒水卖了多少钱，占比多少，烧鸟占比多少，嗯你其他的日料的嗯一些其他东西，三文鱼这些东西占比多少，懂不懂？嗯嗯，然后把这些东西明白。整理出来之后，我们可以第一，要么看我们怎么给你改一个模型；第二是怎么重新组合一个套餐。好的套嗯餐，顾客能接受的，但他觉得性价比高的，你又能挣到钱的，这是双赢。只有双赢的套餐，你才能在今天这个市场上，你才能走得出来。是，就是我看了一下我们的每个月的，就是基本上我们的酒水占比比较多，我们酒水占比40%，嗯，所以那是因为来说产自于包间，还是产自于你下面的这种包厢肯定是包厢比较多一些。啊？所以说你主要的营业额也来自于包间，是吗？对对对，所以说你是的。楼下这个很多人没有人做，是不是？对，我有的时候一个包间的话，就营业额就可以好的时候那有一个没有那包间就种就是四五千。打电话给你订包间，结果没有呢，不来的？很多，就是每天大有的很概有多少？多就是在差不多每天有2-3档客人。那你可以把这个再统计一下，统计15天，然后确定，如果说确实有这个样子没有问题的话，那我觉得可以把隔壁打通的。是，我也在想，嗯如果我在想，就是嗯10月底之前，就是如嗯，果一直出现这样的情况下，我就刚好又到年底了嘛，我就准嗯，备年底动工这样可以，子。因为你和其他人不一样，就是说本身位置确实很差，但是你做的品类嗯本身也是定向消费，是吧？所以核心的还是做产品和做流量，然后换一个好的商业模型、商业模式以及好的套餐。好的套餐，嗯你做流量的时候，你推起来，以及包括你推出去，你会事半功倍。但是如果你的套嗯餐没有性价比，就是你要去对比，包括你周围的商鸟，他们的套餐怎么推的，是吧？顾客都会对比的，明白吗？包括你如果用的美团、用的点评，那其实你在后台是看得见的。如果这些顾客看了你们家，
没有消费，他最后去了哪家，你都可以看得见，你可以追溯得到的。那你就可以看看这些家他是怎么做的，他是怎么弄的，那你还有哪些是不如别人的？其实我也有过，比如说去调研过，比如说他是就像我们现在这里面做的最好的，他们是做流量比较多嘛，他们的是卖券是58抵100，但是去他那里的消费的客人一般不会来我这里，来我这里的客人也不会去他那里，因为来我们店的客人一般都不会是说冲着便宜来的，价位不一样嘛，品质来的。对，一个是价位不一样，因为我们的串为什么人效这么大？因为我们的串全是手工串的，除了芥末章鱼和芥末海螺这种产品是预制的，其他所有的产品都是自己手工做的，所以是人效是比较高的。OK， 你把这些东西统计嘛，统计我们来给你调嘛，好不好？好呀，好呀。然后你再统计一下，就是你这几天连续10天，你统计一下，就是打电话来订包间的多不多？好，你推掉的多不多？最后他没有订上，对吧？有没有来？可以吗？确实你缺少卡座，这个是非常，这是硬伤，我也是觉得是这样子的。是的，好吧。如果一个月只是多个3000、4000块钱的那个房租的话，每天摊到下去100多块钱，那这个钱肯定是挣得回来的。是的，是的，我也是这4个月，我一直每天都在想这个事情。好吧，然后人力成本太高了。对，但是如果你要去扩的话，你就可以保持现在这样；但如果你不扩的话，你就得该优化就得优化了。对，我已经看了您好几个月的视频了，所以我才想到这个点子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优化没有，因为我是2层楼、双层楼，因为厨师的话是3个，像我们店厨师人每一个都很好，就比如说他们有的时候会很忙，3个人有一个人休息，只有2个人的话，他们就会打电话给休息的那个人，那个人就会无偿过来加班，就这样子的。所以我店里面每一个人我也不忍心开掉，即使亏本我也不忍心开掉。然后包括我们的服务员的话，比如说现在我自己每天在店里面，然后有2个是招过来的，那如果有一个休息的话，就人员就不够，这样子，因为楼上楼下又传菜，2个人根本忙不过来的。尽快嘛，好吧，对，尽快去，你把这些东西数据调研好了，然后尽快，然后就该改就开始改，你这样一直去稳着没有意义啊，是吧？只有改变才能解决问题。明白，感谢勇哥，辛苦了，好，谢谢，加油哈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